这时候您看一下它的前视频是否有亮，然后是否进入它的一个语言选择界面。嗯，这里有中文还有英文两种语言模式。那我们这边的话就方便我们理解，就选择中文模式就可以。好，好，选择好之后，这边进入一个主界面。然后呢，你如果说要具体调节一些果仁的转速的话，这边要进入一个参数设置界面，看到了吗？这边有个参数设置。进入系统吗？对，进入系统，你语言选择好就进入系统。好好好，参数监控。对，参数监控。OK， 好，这个就是一个参数设置界面。那我们如果说需要调试焊接这个产品的话，那我们就保持个界面不动就可以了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开始调节参数。这个缝纫机需要调节参数呢比较简单，速度可以选择一个合适的一个速度，这边可以看到它是20。那我们如果说您要焊接这么薄的材料的话，我推荐您使用100的速度，就是把它调到100。是的，就可以直接手动输入吗？是的，点确定。好， OK， 可以看到这个速度设置已经变成100了。好的。